星期日的早晨，我们都特别的感谢你带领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无论我们目前的光景是充满着平安喜乐，或是遭遇着危机艰难，主啊，求你帮助我们选择来信靠你，依靠你，因我们明白，在世上我们找不到唯独的避难所。当我们处在黑暗的时候，只有来自信心的亮光，才能带领我们继续往前走。主啊，我们真的是求你来保守我们在这里的每一位弟兄姐妹有信心，让我们在任何情况中都不会担心、焦虑，能够放心放胆的跟随你。在暑期间，多家福音中心有审判屋及儿童营等各样事工正在忙碌的筹划进行。我们会有人参与其中，会有人也同时忙碌着个人的工作、家庭、进修等各种状况。主啊，在这当中，我们除了忙碌，我们还需要有好的连接，有好的关系，才能让多家成为一个有信心、有力量的好团队，完成荣耀主你的工作。求主你带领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突破我们的限制，突破我们的软弱，专心的跟随你。当我们忙碌、担心、焦虑的时候，主啊，求你让圣灵向我们的心说话，让我们明白主你的恩召要我们做怎样的决定与舍弃。主你要带领我们到何处去见证你的名，使我们能够站在主你的应许上，有力量的去面对任何的挑战。主啊，我们真的是要求你帮助我，开启我们的眼，看见那所不能看见的信心的盾牌，那宝贵的防角石。谢谢你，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话。神的话记载在腓立比书4章1到9节。腓立比书4章1到9节。我来念单数节，各位弟兄姐妹来念双数节。我所亲爱、所想念的弟兄们，你们就是我的喜乐，我的冠冕。我亲爱的弟兄，你们应当靠主站立得稳。却把烈和群书记要在主里同心。我也求你这真实同父异恶的，帮助这2个女人，因为他们在福音上曾与我一同劳苦，还有格利勉，并其余和我一同做工的，他们名字都在生命册上。你们要祷告主，常常喜乐。我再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主已经尽了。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弟兄们，我还有未尽的话，凡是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可爱的、有美名的，若有什么德行，若有什么称赞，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你们在我身上所学习的、所领受的、所听见的、所看见的，这些事你们都要去行。赐平安的神就必与你们同在。愿神的话刻在我们的心板上。今天陈超牧师要为我们讲的正道的题目是新的视野，新的视野。我们请超牧师来为我们正道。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很高兴在你的圣日，我们再次聚集在这边。在刚刚我们来恭读神所颁布我们诫命的时候，当中有说当守安息日，守之为圣。那现在我们基督教，我们通常是在主日。那主日跟安息日有什么不一样？安息日按照圣经所记载，那在礼拜天如果是第一天，到了最后一天的时候，那大家就不再工作。那现在我们把
原来的安息日，就是说一个礼拜有一天没有工作那按照神在十诫所颁布的当守安息日，那我们因为主耶稣基督从十字架复活，然后我们纪念他为我们的罪死和复活，那我们就把安息日的精神把它放在主日，并加上主耶稣为我们复活。所以当有时候我们难免在外面我们会遇到其他基督教的一些其他的教派的一些等于说他的一些规矩，甚至不是说当守安息日吗？那你们怎么安息日礼拜六的时候你们还有在工作，或还有在做什么？那我们就可以把现在基督徒在主日一样在主日得到一个安息这样的讯息跟他来做一个分享。那今天牧师用一个证道，就是说新的视野来跟弟兄姐妹分享。那新的视野来分享，是因为第一个我们刚好7月第1周也是这一季的开始。那很多的同学、学生、小朋友也放假。那现在这些同学说，那是不是现在要做一个计划开始？他们都应该要到9月要开学的时候才会计划。但是这样一个新的视野在这里做一个分享的时候，也就是从我们在前一季讲很多复活，主耶稣基督从复活节以来讲主耶稣基督一些复活的事迹，到现在新的视野，就是说透过这个复活的主的时候，透过我们人生当中一个新的阶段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用神的眼光来看待这些事情。今天写这些经文的，他是我们很熟悉的保罗，他是一个实践家，他很会讲教义，他不但很会讲，他很会写。所以从我们圣经后面，我们看到很多的保罗书信，但是他的生活的本身很重视实践。他还没有成为基督徒之前，你还记得吗？他没有当基督徒之前，他最高兴的一件事情是做什么？破坏基督徒圣经里面的原文它是用追捕，追就是非常的积极追捕基督徒。他认为将所有的他看作是敌上帝的这些的基督徒，把他通通抓起来，是他的志业，就是一生应该要去做的事情。那当他一旦成为基督的门徒的时候，他说什么？像刚刚一样，腓立比书如果你翻到在前一章3章8节的时候有一首最近我们常唱的诗歌我要顺服。第一句话是什么？耶稣基督是我的至宝。所以腓立比书3章8节的时候，他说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然后他把万事，以前他看作有很多可以荣耀他的地位、他的学问、他的财富、他的出身，他说这些在我看来都是粪土。在神的面前看来，这是粪土，这些东西没有一样可以带到天上去所以他就把万事当作有损所以他开始致力于宣教的事工，而且不是只有像犹太人，他致力于外报宣教事工。那他做过好几次宣教的旅程，那他所写的书信里面充满了教导、勉励、鼓舞、纠正并解决当时教会内各样的问题，来兼顾每一个人的信仰。腓立比书他们被人说是保罗书信里面喜乐的书信。你们知道腓立比书一共4章出现了几次的喜乐？然后来开始，有没有人要先讲出现几次喜乐？对，有几次？20次，好，比20次少一点点，但是跟这个数字有关系。对，答对了跟20次得变有12次，然后还除了喜乐，他有说欢喜，说了3次。所以他说我心充满喜乐，你们也应当喜乐。这是腓立比书这本书信里面中心的思想。那纽约时报有一个很有名的专栏的作家，他叫哈里斯。
他说有一次写专栏，他说谁来决定我的快乐？他说有一天他和朋友去买报纸的时候，那付了钱，那这个朋友他很有礼貌，就跟那个卖报纸的，可能都在7-11或在哪里买报纸的，他就说谢谢你，然后那个店员怎么样？你们去7-11，你刚说谢谢你的时候，通常他的表情可能是怎么样？很高兴谢谢不客气，还是后面看到还排了10个人，然后那边又有人要抵议，可能面无表情，甚至于脸是臭臭的，那天他遇到的是这个店员面无表情，毫无反应。那这个哈里斯忍不住就跟他朋友说：“这个人态度很差。”可是他朋友告诉他：“他每天都这样吗？”他说：“那你为什么要跟他买报纸？”他说：“他每天都这样，你看到他这样，你不会不高兴吗？你为什么跟他买报纸，只又对他那么客气？”那个朋友就回答他说：“那他不高兴，那他面无表情，那是他的事情。我为什么要让他来决定我的心情？我为什么要让他决定我的心情？”所以一样，有一个很有名的有一个牧师叫施达雄，他有个儿子，他爸爸是很会写讲道篇的牧师，写的讲道篇都非常的丰盛，我们以前都要看他的书。然后他有个儿子叫施以诺，施以诺你们应该听过他现在做了很多的书。那施以诺曾经写过一篇短文，他说为什么要因为别人的错处罚自己不吃饭？听得懂吗？如果有人误解你、误会你，跟你大吵一架，你在那边生气，然后家人朋友跟你说，来吃饭，不用，我气饱了。好，然后你没有错，然后对方可能噼里啪啦讲一大堆，讲完了以后，他快快的去吃饭，快快的去吃大餐，然后你在那边生气，那对牧师来讲，可能看这样可能会瘦一点不过正常的情况之下，你去想一想，这种的事情，如果你是你自己可以决定这个东西要不要进入你的生命的里面，你要不要让你的生命充满这些怨恨，充满这些的苦毒。好，所以有时候我们分不清楚什么是快乐，什么是喜乐。来，什么是快乐？来，那几位快乐的年轻人，什么是快乐？什么是喜乐？好，你们认为呢？什么是快乐？什么是喜乐？简单来讲快乐会不见，喜乐不能夺去。好，那快乐为什么会不见？因为它就在比较表面的地方。所以快乐有时候是因为环境，你所遇到的事情而决定了你快乐或不快乐。可是喜乐呢？喜乐是从内心涌流出来，对生命的一种乐观、积极的态度。那快乐有时候我们吃饭、看电影、郊游、出去玩，可以让我们快乐片刻。但是享受完之后，寂寞绝对会再次出现。但是刚讲的喜乐不一样，为什么？因为你们看保罗在哪里讲喜乐？我说腓立比书是一个喜乐的书，但在很多的地方他在哪里讲？他是在监狱当中讲的他说我们要靠主常喜乐，在哪里讲的？在监狱里面讲的。他说外在的环境不管如何的险恶，只要我们确信上帝用他的肝，用他的杖陪我们走过死荫幽谷，我们心中就会充满这些平安以及这些的喜乐。真正的喜乐，在保罗这一篇刚刚讲的里面，他非常高兴的一件事，那是一种一体的整体的喜乐。就像他常常讲的，互为肢体，基督是我们的头，教会是身体。我还记得我在神学院最后一年是到2004年，2004年台湾有一个活动，大家还记得吗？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参与在里面。它的旋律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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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这首歌很熟。手牵手，心连心，你是我的宝贝你是我的宝贝。这是什么活动？2004年，在台湾非常多人参与的一个活动。好，可能有人忘记了虽然它是跟政治有点关系，但是它是手牵手入台湾这个活动。我不知道你当时有没有参与在里面。台湾所有的人全部
都手绕起来，好，然后200多万，好，2300万里面大概1/10台湾的民众走出来，姑且不论这是哪一个颜色啊的一个政治团体所办的，但是那时候我想可以打动人心的，就这块土地是我们成长的土地，好，每一个人站出来的时候，好，那等于说对这个土地的感谢。这是彼此之间心灵的一种感动，不是靠着言语，而是我记得那时候我们在台南那边，这样一排过去他也不管你是神学院的学生，因为我们分配的路是在那一条叫做小动物吗？那条是叫小动物吗？成大那边前面那里就有一个寺庙，那些和尚也是站出来，也是在那边。那时候没有分什么神学生，没有分什么和尚尼姑，因为在这个当下，彼此之间，就用这样的行动表示对土地的热爱，成为一体所产生莫大的喜悦。其实这是耶稣对我们的感觉。还记得他最难过的时候是什么时候？他在客西马尼园，除了钉十字架之外，他在那边祷告，他在呼求，比如在那边真的痛苦到跟上帝说，如果可以这杯挪去的时候。突然之间，他很专心那可能听到打呼的声音。原来他的这些门徒在旁边都睡觉。耶稣说：“难道你们不能跟我警醒片刻吗？”好，耶稣在找能够跟他成为一体的。耶稣在找，是不是你可以以我的心为心？耶稣在找这样的人，而且帮他在这个世上完成未完成的事情的时候，你会知道，耶稣得到一个灵魂的时候，那种莫大的喜悦，对你来讲，你才能够感受得到。耶稣要我们用新的眼光看这个世界，他的国度不属于这个世界，也不属于现在。我现在问你们，你们的国度在现在，并且属于这个世界吗？你们的国度、你们的眼光、你们的心思，现在都放在哪里呢？是在你们的工作，在你们的家庭可能经营的事业这些等等。但是在这个里面，如果你的眼光在这些东西，你还算幸运的。为什么？因为世界上跟我们一起生活的人，更多的时候，他必须每天处理的是生病、家人的照顾、苦难、失业，一生当中经历非常多不同程度的苦难，而这些苦难是让人痛苦、费解的。有时候我们甚至于怀疑说，上帝，我们这样受苦的意义为什么？人生下来的目的为什么？为什么我会遭遇这样的难处？为什么我的家里我所关心的家人会有这样的一个很难经过的事情？难道耶稣都没有保守我们吗？教会里面会有弟兄姐妹身体欠安，包含我们的家人，会有疾病、痛苦、意外事件，甚至于很多心灵的那种禁锢，都不是基督徒说成为基督徒以后可以免除的。那上帝要教导我们什么样的功课呢？其实上帝要教导的是说，你相不相信？当师母在拨这个脚步的时候，你相不相信？沙滩上一步一步有的太阳很热，你相不相信？你倒下来那一刻，甚至于往前走剩一对脚印的时候，你相不相信？这是耶稣抱着你走，是耶稣背着你走。在可能一些比较没有那么完整的时间，那我或多或少有曾经讲过我爸爸的故事，那有一些他的状况，他喝酒抽烟，嚼槟榔、吃罐头食物的缘故，所以他在过世2003年过世的时候，他只有54岁。54岁，我现在40岁，所以如果按照我爸爸年纪，哇，可能剩14年。那个李国修过世几岁？57岁。57岁，离我现在差不多也是剩17年而已。我的爸爸在1996年的时候受洗，
在2000年的时候，1999年年底的时候，知道他有癌症，那医生宣布只剩下大概半年。他到过世之前，178公分那么高的人，瘦到只剩下31公斤。他一生的当中，从我国小3、4年级，几乎他的儿女以及他的伴侣都没有在身边，一个人经过一天又一天孤独的生活。在这个当中的时候，我相信我的爸爸一定常常在问，他来这个世界的目的是怎么样？可是当他信主，当他罹患癌症，当他生命当中已经没有任何的依靠，甚至于他要进食都没有办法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是他每一天，当他拿着医生给他的药，他非常在那边祷告说：“神啊，我相信你会给我喜乐，我相信在这个当中你保守我的一切。”所以在他最后的这种状况之下，医生也说他过世的时候可能有什么状况。可是我跟师母还有一些家人在旁边，就看他呼出最后一口气，就像睡了一般。如果我的爸爸没有办法，如果今天这个信仰在他心里不是真的，按照他的过去，他对很多事情的不满，他对很多事情的抱怨，而且他的个性非常的干裂为什么他会瘦到剩31公斤？因为他食道不能进食的时候，有时候流质的东西他还要看，可能水你喝一杯水可能只喝下去10%、10%，其他他都会呛到吐出来这样子。可是他就是不要做那个胃瘘管，他认为说那个灌食那个就他非常不能忍受，他觉得那是非常没有自尊的一件事情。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呢，他如果按照他以前，他可能算了，我跳楼，或者我自己结束我自己生命。可是我一直留着，在他生病之后，我还在念神学院，一直到他过世，我都在神学院。他每个礼拜都会写信给我，那里面都是说，他如何靠着上帝，然后过着喜乐的生活。那这种的爸爸是我之前在家里还有很多家产，是他在意气风发，是很多的时候所没有看到的爸爸。这样的爸爸，若没有真正的信仰在他心里的时候，他不可能发出生命当中如此大的力量来面对这些的苦难。所以在这种的状况之下，他身上所受的这些的重担，长久以来，在我看来是如此的清晰可见。就正如基督，当我们看他出来传道，到他上十字架，几乎所遇到的一切都是苦难。但是他把新的眼光，今天新的视野所放的，就是那为我们所预备的地方，那是他下来将要回去的一个地方。所以在恩典的当中，这些的日子变得不再那么的沉重。恩典的当中，这些的日子变得我们可以去接受，可以去承受，因为我们在生命里面找到真正喜乐的源头和平安，就是主所我们预备的那个地方，没有泪水，没有悲伤。今天新的视野和刚刚腓立比书4章1到9节，不是应该讲喜乐吗？为什么讲到现在都在讲苦难？因为我们所面对、我们所在的这个时代，就是一个苦难的时代。天灾你可以预防吗？能源危机什么时候会造成很大的冲击？在其他第三世界的国家，充满着粮食危机等等，还有全球都受害的金融的危机，这些会影响你吗？这些你活在这些的世界的里面吗？这些是你能够控制的吗？你的心里如何面对这样的事情？
我们知道在台湾有一个很著名的一个基督徒作家已经过世，杏林子。他12岁的时候，他患上了类风湿性关节炎。他一生当中和病痛为伍，直到离世。他曾经讲过这样一段话，他说：“苦难在我的生命里面像什么？一张滤网。有泡咖啡的就知道，或者在厨房有那个滤东西的就知道。他说苦难像一张滤网，将我生命中的杂质一点一点滤去，剩下的就是澄清如水。所以杏林子的作品不是埋怨，不是灰色，大家会很喜欢，就是里面充满着他对生命的热爱和赞美。杏林子12岁患了类风湿性关节炎，然后就休学了。以现在来看，我干嘛花钱去买一个国小6年级毕业，连国中都没有读的人的书呢？但是他用他那双肌肉萎缩的手，坐在轮椅上耕耘了。他写了几部作品，知道吗？刚好跟圣经新旧约加起来几卷？66。对，旧约39，很好记起来啊。39等于多少？如果27嘛，39加27刚好66。旧约39本，新约27本。他一共耕耘了66部的作品，滋润了很多无望的心灵。有一首歌《把爱留下》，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我不知道那是杏林子自己，好像他写的，人家帮他谱曲。他说把爱留下。他说有一天当我的心跳停止的时候，但我可以把爱留下。那有一天我不能行走的时候，但是他可以，就是他的爱也可以到很多的地方去。好，所以杏林子能够那么坚强。他在他书里面你会看到，他也很多的为什么，所以他不是12岁他就是基督徒，他到了16岁他信主，信仰让他体验到生命的价值和尊贵，所以每次他和病魔作战的时候，他就是祷告，咬紧牙根，无比的勇气跟他抗衡，渐渐他改变了对生命的看法，充满喜乐和积极。那他有一次，为什么他后来那么积极？他有一次他说，有一次他住院，他旁边住了一个是癌症的一个妇女，那癌症的妇女，然后平常都没有什么人来看他，然后杏林子就把自己的水果和蔬菜跟这个癌症的妇人跟他分享。那这个人有一天在睡觉的时候，嘴里发出声音，跟那边他就看一下说他在发出什么声音。原来他在叫杏林子的名字。第二天，这个妇人就过世了。他说：“我将自己不吃哦。”杏林子是说，我分给他水果。那时候的想法，比如说我有这个一点点的跟你分享，是他吃剩的，他没有他不吃的水果蔬菜分给他，就叫他那么感动了。可是杏林子很遗憾的就说，为什么我没有把我最宝贝的东西给他？我把我不要的东西给他，他就已经那么感动了。如果我把我最看重的东西给他，他会怎么样？他讲的就是说，为什么他没有将他内心最大的宝贝主耶稣跟他分享？所以从那次的经历，让杏林子决定，他手上的笔一生都要献给主。所以杏林子他挂念社会残障人士，他相信每个人都应该活出尊严和价值。所以他创立了伊甸残障社会福利基金会。但你可以想象，这是我们看写作能力、学历各方面、行动力都没有我们那么好的杏林子所做的。当他遗嘱里面他说什么？他把所有的爱和祝福留给世人。你们知道吗？他死掉以后，他有被解剖。为什么被解剖？有人毒死他吗？其实不是，因为他知道自己这个病，那时候就说是罕见，还有很多还没有找出来的因素。他说 OK， 我过世以后解剖，让我这个身体到死的那一刻都还可以有作用，有作用。之后他烧成灰，他撒在他们家屋后的小可以当肥料。
今天等一下我们要唱的这首歌，叫做《境遇好坏是主所定》圣诗346首。这个是一个马丁牧师，他叫史蒂文·马丁和他的妻子叫做三维拉，在他们是1862年左右出生，他1935年过世，这是他们合写的圣诗。你们知道这个圣诗是怎么来的吗？有一天，这个马丁牧师夫妇和9岁的儿子，他们去纽约做客，就说请他们去讲道，他们就去了。到了主日那一天，刚好跟我的师母一样，那个师母今天量体温的时候还38度多，在发烧，然后他得了疾病，然后这个牧师他很担忧然后他就想说算了，那我先跟那边讲一下最好看可不可以取消赴会。正要拿起电话要打的时候，他9岁的儿子然后跟他爸爸说：“爸爸，如果上帝今天要你去讲道，难道他不会照顾妈妈吗？”他说：“爸爸，如果今天这讲道上帝如果要你去那上帝会不会照顾妈妈？”马丁牧师听了，内心受到感动，所以他一样去讲道。那天晚上，这个牧师俩呢，也因为儿子的这样的信心得到灵感，所以就写了这首歌的歌词：境遇好坏是主所定。那以前像那个瑞慈兄那个时代如果他有印象，台湾的一些牧师传道人都要会什么？我们毕业前要怎么样？考试要考风琴呢？那个不会弹琴的还不能出去那我们有一个很好的牧师，有一次不知道做什么，然后师母就上来讲道讲完道会有跟那个牧师说：“牧师，你琴也可以弹。”然后师母讲到，我们觉得很生活化，以后请你弹琴，师母来讲到。对，这个当然是一个在这边所讲的。但是在这里，马丁牧师他听到以后，他感动，他就把这首的歌词，马上几分钟以内，他就配好了这个曲。这是一首因为孩子对上帝单纯的信心而出现的诗歌。但是这一首歌从那时候传唱到现在，安慰了无数遭遇到困难或缠绵病他很多生病的时候，去唱这首歌给他听的时候，他都会觉得很平安，去流下眼泪所以诗歌说：“永无可歹是主所定，上帝在照顾你，标注实的稳当生命。”上帝在照顾你，无论今天的境遇如何，你要知道，明天的需要，上帝已经为你预备周详，所以不用担心。所以圣经说，一天的忧虑，一天担当就好。或许你正碰到病痛，或面临极端的困惑，或者一个很重要的抉择。或许你认为你没有信心、力量去克服，但是透过今天刚刚讲的信灵子的故事和这个马丁牧师他们一家人的故事，你要知道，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救主的时候，他就守护在我们身边，帮助我们面对这世上所有一切的试炼的时候，让我们有一种在灵里的视野，就今天所讲的新的视野和内在的平静，以及上帝与我们同在的喜乐。我再念一次，他让我们有个灵里的视野，看到灵里的视野，一个新的视野，让我们有内在的平静和上帝与我们同在的喜乐。这个不会用完，就像涓涓细水，像江河一般。它不但能够经过时间之后抚平我们的旧伤，更能引导出不一样的一个结果。所以保罗说，基督徒的生活就是一个宣扬主而得救的一个生命，是一个新的生命的视野。这个新的生命、新的视野是来自于你的人生经过主同在以后那种转折，那种心理的变化，让你知道有无尽的盼望、丰盛和喜乐。好，那如果你有笔的弟兄姐妹，请你可以记一下，
在保罗，刚刚我有讲，在腓立比书里面，他在一些地方说他得了秘诀，而他喜乐的秘诀呢有哪些？在腓立比书里面，他有从祷告里得到的喜乐，基督徒祷告里得到的喜乐，在1章的4节和18节，因为祷告而来的喜乐。1章25节，他有信心的喜乐。2章2节，当他看到基督徒互相契合在一起的时候的喜乐。2章12到17节，当他看到有得救的生活的时候，他为此而喜乐。2章17节，单独看这节，他为基督受苦，他也认为这是值得喜乐的一件事情。然后2章28节，当他听到有人带消息来给他的时候，那种生命的成长消息，那他也为这个事情喜乐。那2章29节，他受人家款待的时候，他也觉得喜乐。3章1节、4章1节，在基督里面与主同在的时候，散发出来的喜乐。4章1节，当赢得一个人的灵魂的时候，他是多么的喜乐。和4章10节，就是有人送他因为一件礼物所带来的喜乐。最后3章8节，就是腓立比书的一个中心，就是耶稣基督是至宝，耶稣基督是至宝，就是他的中心，就是他喜乐的来源。所以当主耶稣吩咐我们，吩咐当时的门徒说：“你们出去，告诉每一个人，你们所看见的、所听到的。”请注意，不是叫你们出去用圣经或者用你自己，因为神在你生命当中，结果你成长，你开枝散叶，你长得非常茂盛的一个生命，然后你去责备他人，或者改变他人的信念，要别人跟你们的想法一模一样，而是让你们的所作所为，当人家看到你生命有那么好的时候，人家问你说：“我能不能像你有这样的生命？”如果你在神的面前说：“神啊，我各项事情都已经做到你的要求，你看我跟其他人比起来。”当你心中有一个跟神说：“神啊，你看我跟其他人比起来，我是不是好很多？我是不是在你面前要得到奖赏？”你在神的面前已经自以为意。在我们的生命更新和变化的时候，我们要有一个新的眼光。这种新的眼光在我们的生命里面转换，如同什么？盲人看见光，哑巴开始说话，瘸腿起来走动，在绝望当中重拾生命色彩的人。你的生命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转变？有没有一个这样的新的眼光？当你有了耶稣同在的生命，你就会感受到无止境的喜悦。就像保罗所说的，他不但能够有一个新的自我形象，而面对许多未来的时候，也能够安然自若所以弟兄姐妹，有时候有了这种喜乐，不代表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我们不会埋怨或生气。但是当你晚上交托给主，当你一觉起来，当你把这个事情放在主前，主耶稣说：“烦恼苦担重担的，到我这里可以得到安息。”然后你就发现你的生命的态度又立刻的调整，又立刻的来到主的面前的时候，我相信那是一个主放在你内心的平安和喜乐。不代表你不会有低潮，但是你让你的生命如果充满着抱怨，充满着愤怒，充满这些苦毒，那你在这时候你需要跟神说：“神，让我真正是靠你站立的稳。”愿今天所讲的新的视野，每一个弟兄姐妹都有如此让神翻转的机会，也愿意接受神翻转我们的生命。我们同心合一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透过信仰的前辈保罗所给我们的一个教导，我们要与你连结而常常喜乐，我们要常常喜乐。而这样的喜乐，
就是你与我们同在的记号。求你让我们留意那些美善、值得赞扬的事情，追求一切真实、高尚、公正、纯洁、可爱，以及让你的名得到荣耀的事情。让我们生活当中充满这些。凡我们从你所学习、领受、听到、看到的，我们都能在生活当中实行出来。我们相信你所赐的平安就必与我们同在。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我们一起唱诗来回应神的话。圣诗346首，耶和华派喜祝寿命，耶和华派喜祝寿命，请起立，一起来唱全诗。